接下来您将步入一个非常具有沉浸感与体验感的运河游园会。您将体验精灵图、人物入画、实时跟随的互动，观赏虚实演绎的《浮生六记》与《牡丹亭》，感受 AR、VR、全息投影、人工智能等新技术、新产品所打造的诸多场景。祝您游玩愉快！